茶嘞，你刚刚吃了哈。我吃了，加一点茶，然后加一点吃的。你要什么？不，我请你要，我请你。不用破费，有饱了。早上有吃的。他也哭，我也哭。我不认识他，但是他讲他的孩子的名字，我就知道是谁呀。我没有想到在新加坡会遇到他的妈妈。我真的不知道我在。啊？可以，没问题。他也哭，我也哭。奇迹，这是奇迹！我没有想到，我也没有想到他有妈妈。我跟你讲，我也没有想到那个人有妈妈，因为他没有跟我讲起他妈妈，我也没有问他妈妈。他讲你，谢谢你顾我的孩子，啊，可以，我可以，OK 啊。他讲你谢谢你这么久来顾我的孩子，然后他讲他孩子的名字，我就看下去，有点像，你真的有点像他，走，我们吃东西了，我们关播了，拜拜。